找出门的竖杆和横杆，装成一个长方形啊。按照这样，那其实它脚是这样放的，按照这样连接起来，装成一个门。门装好之后，找出这个门头立柱。门头立柱啊，一共是四只，啊，一头装两只，把门放在这个中间宽度的中间，然后找出这个门头立柱了，上面用的还是这个，把这螺丝要一定要穿在朝里的方向，下面还是用这个连接件，把这样装好。另一头的话就随便装了，有门的这头一定要跟门宽度装的一样的。然后找出 75.5 的这个横杆装在这个门头上面，再找出这个门上的这些连配件啊，这是装门的配件。下面先卡一个上去，卡一个就够了啊，把螺丝拧上，拧上像这样。这个大小头的话，大头的朝上面啊，朝着钢管的一面，上面也是一样的装。装了之后，后面的螺丝紧一紧，不要拧得太紧啊。如果这个门球会掉进去的话，把这个钢管啊稍微敲得扁一点。装好之后开一下看看，不行的话把这个边上啊下面拆拆，往边上调一调啊，两边调一调，先开开看啊。